新北市的淡江大桥总算要正式动工啊！这班桥哦是接接新北市的八里到淡水，所以民众后摆去淡水就会当唔免搭车。这而且哦，卖速得25分钟以上哦。不过这一座桥哦，是规划了24年，一直风笑讲是选举的浮桥，所以交通部今仔日嘛呼应新北市长朱立伦的要求，答应讲伫咧民国108年之前就当完工通车。地球开工平安，国运昌隆。总统马英九、新北市长朱立伦，还有交通部长叶匡时，这回为淡江大桥破土。这条连接新北市八里还有淡水的大桥，跨过淡水河出海口，完工以后会当让各地去淡水的时间省真多。从64、65直接到八里，或61快速道路直接到八里，直接可以通到淡水地区，连接整个北海岸。现在位于八里到淡水要经过关渡大桥，搭车要半点钟左右。淡江大桥若是顺利完工，会当缩短到3分钟。不过这条桥为规划到淡江拢总开24年，淡江大桥却用讲是选举的浮桥。现在搁选伫个年底的大选进行淡江，也是有淡江的政治味。这个目前这个工期的计划是109年完工通车。那朱市长刚刚说希望108年，所以我想呢，我们以这个为目标，积极的努力的想办法做到。呼应新北市长朱立伦的要求，交通部长叶匡时除了承诺会伫108年完工，也表示淡江大桥中央会有留淡海轻轨捷运延伸线的空间，加上行路啊，搁有脚踏车的专用道，桥身嘛会采用国际竞道，减少对淡水河黄昏美景的破坏。记者林振禄、新志明台北报道。